大哥你好，你这哥，你慢点，你这个玉米能给我一点吗？你是谁呀？哥是这样，我是在这个附近呢钓鱼的，你看，我想跟你要点这个玉米啊，钓鱼用，你能方便给我一些吗？那不行哦。不行啊，哥，你这个玉米是做什么用的啊？喂猪啊，喂鸡啊。喂猪喂鸡。对，我看你有好多呀，我要一点点就够了。今年那个收成不好，没多少啊。收成不好。是这样的哥，我要这个玉米啊，不跟您白要。等我钓完鱼之后，我会把我钓的大鱼给你送回来，咱们两个就当交换，你看你愿意吗？那个鱼能吃这个吗？对，鱼是可以吃的。您别看它现在是老的，是硬的，等我给鱼做个加工，给它煮熟了之后，鱼很爱吃，它能钓到特别大的鱼。我钓的鱼啊，我给您看看，都是这种大草鱼啊、大青鱼，10几20斤的大鱼。专门钓鱼的呀。对，你愿不愿意用这个玉米跟我换一条鱼吃呢？那你等我回去，我给你几个嘛。回到家的给我几个。你上面家在上边。好，那我帮你哥。老六，你过来，你帮大哥背。好，把这个背着。哇，这好重啊！100多斤呢。那你好厉害。不好意思啊，哥，我刚才是不是吓到你了？没事啊，那我跟你一起推。我听你不像本地人呐。对，我不是本地的，我就是路过这边，然后在这边钓鱼。您平时喜欢吃鱼吗？我是喜欢吧。喜欢吃啊。对，好，就放那里嘛。就放这里啊。对。好。那哥，那这样，您今天呢给我玉米，我一定给您钓大鱼回来，好不好？哎呦，装太满了你。这5个够不够？5个，是这样的哥，您给我的玉米越多，我钓的鱼就越多，我给你送的就越多。你看，你能把这一筐都给我吗？这一筐不行了，这筐我要那个猪那个鸡啊，都能够吃1个月了。能吃那么久了？这一筐大概值多少钱呢？100多块钱吧。100多块钱。对。是这样的哥，我那个鱼啊也很大，一条鱼的价值跟它就差不多，我不能让您吃亏，我会多钓几条鱼给您送回来。你看，你愿意相信我一次吗？我相信你一次吧。那谢谢您，浩哥。那给你6个吧。我就想要这一筐，哥。一筐啊？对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不让你吃亏，多钓点鱼给你。那行吧。那我可真不跟你客气，就这一筐我都背走了。可以吧？好，那哥，因为我这个也装不下，这个筐我也想拿走呗。然后等我送鱼的时候，我给你一起送回来。你下次来了把筐给我带来。对，我天黑之前就会给你送鱼。可以。那老六，你把它背走。那哥，我可真走了。不过如果我钓不到鱼啊，我可能就不能给你送鱼了。你这样你还愿意吗？你背走了，怎么不愿意呢？那好，那谢谢你哥，我呀不跟您开玩笑了。我看您这个身体状况，然后再加上这么辛苦，一定也很不容易。我这个兜里啊，今天出门没带多少钱，这里有几百块钱。是这样，这个玉米啊就当我买的，如果我钓不到鱼，我就不给您送鱼了。到时候你再给家里买点粮食，你看行吗，哥？这里是500块钱，好，我就先去钓鱼。如果钓到鱼，天黑之前我给你送鱼。这个我这100块钱。不，哥，相识就是缘分。既然碰到了，你愿意相信我，然后你就收着，等我多钓点鱼给你送回来哈。好，谢谢你哥，我先去钓鱼。这车后备箱空间真大呀，这玉米筐真就放进来了。当然了，我之所以选择它，不仅是后备箱大，后排座椅还可以纯平放倒。以后咱去钓鱼、拉人载货，这一辆车就够了。那确实方便多了。那咱抓紧时间去钓鱼。不急，快上车，带你感受一下。行。这座椅又宽又厚，我这么大个坐着也很舒服。这啥凉凉的还动起来了？座椅按摩和通风，咋样？刚刚搬玉米一身汗，是不是瞬间凉快了？舒服。休息差不多了，那咱出发。走。这次来贵州山路崎岖，我就看中了霸王龙家庭版，座椅又软又厚，坐久了也不累。后备箱和前后排空间都很大，5连杆底盘跑山路，避震也强，过弯平顺，颠簸路车身也稳。现在还降价增配，10万起就能拥有舒适大满配，很适合家庭刚需用车。个人开也是非常舒服和惬意。要想鱼上岸，得拿粮食换。咱先给鱼做个饭。今天我们算是实现玉米自由了。看这大哥给了我们这么多。老六跟我一起扒，
欧了，我先煮这么多，一会儿我边钓你在后边煮哈。行。这车有外放电，我们做起饭来呀方便多了。开火，加入生命的源泉，放入红枣、枸杞、柠檬片、菊花、山楂片、灵芝片、人参片、红糖多来点儿，蜂蜜多来点儿，海虾米来一把，白酒多来点儿，西部风甜薯玉米颗粒，调个味儿，搅拌均匀。味儿一下就上来了。小火慢炖个1352秒。欧了，来老廖，尝一口，怎么样？有点半生不熟。半生不熟，那就对了。出锅，开始钓鱼。要想钓得多，咱得打重窝。这煮了大半桶的玉米，我们狠狠地打个底窝。今天能够实现玉米自由了。这大哥给了这么多，多来点大的。刚刚还有大太阳呢，这会儿天气啊多变，我感觉乌云要来了，所以我们抓紧点时间，今天争取多钓一点。欧了，先打这么多。剩下一点，一会儿我们边钓边用，开始钓鱼。今天我们拿了一根复原百川的5182代，线组用的是威多森的6拉4，直接挂上我们煮好的玉米，抛出希望的第一竿。来，哇，好家伙，什么鱼啊！突然一个顿口，这谁能想到啊？这种山体的水库，鱼情这么快。我们刚打窝没多久，好家伙，力气还不小。看来今天呢，给我这筐玉米的大哥还是很有口福的。老六，把抄网支上。哦，什么鱼啊？哇，金黄金黄的。嘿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哇塞，这脾气还不小，齐漂亮。正口，正口，正口。家伙，这鱼脾气这么大吗？哇，还不小，抄网都装不下。这第一条鱼稳稳上岸，我们心就踏实了。快把护下进去，看这鱼皮毛漂不漂亮？看看这鱼，这大概有个7、8斤的样子，这么大的鱼吃刚刚好。快放护里，进去吧。有了第一条鱼上岸，我们心就踏实了。今天啊，天气不是很美丽，但是我们尽量多钓一点鱼。快，加油！哇，哇塞！哦，好家伙，又是一条草鱼。感觉这儿的鱼啊，天气凉了以后，它在上层。我们手底守了半天，只有泡泡没有口。把浮漂往下拉了一拉，这鱼就开口了。老六别急啊，呛两口水，你看这的鱼真的是不小，起来啊，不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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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么大的鱼吃着刚刚好，我要呛几口水给他。大哥给了我那么一大筐玉米，所以我们尽可能的稳一点。鱼这么给面子，它吃我们的钩，我们千万不能让它跑了。漂亮，不小啊这条。而且这里边的鱼啊，皮毛也刚刚好。哇塞，摔了一下，还是我厉害吧？厉害厉害厉害！快快直接下护里，这鱼力还没被我们卸呢，就已经上来了。OK， 我这窝子里已经有泡泡了，我们争取啊多钓一点，快加油！来，哇！好家伙，这口突突的，感觉这条不是很大，一带就回来了。但是大小是块肉啊！耶，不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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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差一点我都准备要飞它了。别去我窝子，回来！我去，非得要在我窝子炸一下水，真讨厌！
我恐怕得把我窝子里的鱼吓跑了。哇，又是金黄金黄的，还是草鱼。来，老六，咱们两个交替位置，起来，让我看看你。这么冲，我去，不行，我绝对不会退缩，我就硬顶。来，我们一口气。好家伙，这么能冲啊这鱼！你看它有个7、8斤的样子，这脾气可是不小，脾气得有20斤啊！你看，我就说这条不小吧，可以的啊！赶紧放护里，这第3条入的户啊，心就踏实多了。我们再努力加油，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。快！来，哇，漂亮！好家伙！这鱼啊，一不注意它就抢杆子呀。还好我手把杆，这第4条挺不容易的。其实我们呀一直在守，然后我偶尔再打频率。这个鱼口啊不太稳定，有的时候你感觉这个鱼进窝了，但是它不吃。当你一放松警惕的时候，它就给你来一口。来脾气了！我去！哇，听这鱼线声好不好听？你看，当一呛水的时候，它感受到受到威胁了，它就会往里扎，所以这条鱼一定稍微大一些。起来，让我看看你。这条真的大，我们要把力稍微卸一点点，因为这个岸边啊都是草，避免说力没有卸掉它挂草上。起来，快！漂亮！子健给我抄没了啊！本来这条鱼上来，我们都可以收工，早回去送鱼了。这完蛋了！你抄鱼抄子健呐？哪个师傅教你的？他又蹦出去了，不快我了！他又蹦出去了！你还真会甩锅！你加油，快抓紧看看能不能再钓一条。来，漂亮！哇，差点脱杆子。这会儿鱼越来越慢了，我们还是稳一点。自从老六刚才给我抄跑了一条鱼之后，这个窝子呀，就好像被情报员给告密了一样，突然间就没鱼了，停口了。老六，你知道你刚刚抄跑了一条鱼有多大的代价吗？代价就是我们的窝子里没有鱼了，现在还看不到，不知道它多大，不好顶啊！这个鱼知道这岸边啊有很多树，还有草，它想上那里边把钩给我拖走。老六，你找好机会啊，露头就瞄它。漂亮，我看看大不大？怪不得刚才听话，这会儿力气出来了，还可以吧？这条不小，估计能有个8、9斤。OK， 老六，差不多了，雨要下来了，赶紧收拾东西，咱给大哥送鱼去。快，要下雨了。哎，大哥，我过来给你送鱼来了，你还记得我吧？哎呀，老六，使点劲儿，我给你看看。能钓到鱼的啊，当然了，你给了我那么多玉米，我肯定能钓到鱼啊。那么大，你看，这里有4条，都是大草鱼啊。你看，你找一个什么东西，我给你装起来。给我抬进来嘛，抬进来我们做饭吃嘛。我就不吃饭了，哥，饭我不吃了。你看，我还有事情着急要走。那你等我下，我就拉肉下它，给你拿过来。不，腊肉我也不要，哥。不，腊肉我也不要。您记得把这个鱼呀，趁着新鲜吃哈，哥。等我。我不等。那这样，哥，那我就走了。那就您记得把鱼抬进去哈，找人。我先走了。